来到李义勤的秀，太原的永坐寺，又称双塔寺，是一座历史悠久的佛教寺庙，离市区不远，是太原市的一处著名景点。永坐寺建于北魏孝文帝元嘉年间，至今已有1500多年的历史，是太原市现存最古老的寺庙之一。永坐寺最大的特色是其双塔，分别位于寺庙的东西两侧。这两座塔建于唐朝，距今已有1000多年的历史，是太原市的标志性建筑之一。这两座塔都是砖木结构，高约56米，是中国古代木塔建筑中保存最完好的之一。双塔寺的主体建筑是大雄宝殿，这是一座气势恢宏的建筑，建于明朝，距今已有500多年的历史。大雄宝殿内供奉着释迦牟尼佛像，佛像高13米，重达60多吨，是太原市现存最大的佛像之一。在大雄宝殿的两侧还有两座殿堂，供奉着观音菩萨和文殊菩萨像，是永坐寺的重要部分。除了双塔和大雄宝殿外，永坐寺还有其他建筑，如藏经楼、钟楼、鼓楼等，这些建筑都是中国古代寺庙建筑的代表，具有非常高的历史和文化价值。在永坐寺内还可以参观寺庙的博物馆，了解寺庙的历史和文化。博物馆展示了寺庙的历史文物、佛教文物、书画作品等，非常有价值。永坐寺每年都会举办佛教活动和庙会，吸引了众多的游客前来参观。其中最有名的活动是元宵节的法会，当天会有千佛供奉、放烟火、舞龙灯等活动，非常热闹。总之，永坐寺是太原市的一处重要景点，是太原市古代建筑的代表之一。无论是佛教信仰者还是文化爱好者，都可以在永坐寺中找到自己的乐趣。